炸起来！第一个，我们炸起来！第一波，我们炸起来！第一波，我们炸起来！一定要把场子热起来！热起来！热起来！大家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进入半决赛之后，我第一个想法就是想找一群 B-boy， 我们去完成一个纯粹的 breaking 舞蹈。凯哥，凯哥，今天晚上。 大家花2个小时时间，或者待会儿花1个小时或2个小时时间，我们拿出手机来，第一次听这首歌的感觉，然后选出来，我们马上2个小时之后来对。特别想在这街里面，而且这是一次半决赛，真正去发挥我诠释的我对 breaking 的理解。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走你，大定。 我们这个作品从专业的技巧上面来说的话，我觉得是可以参加国际性的赛事的，而且能有机会拿前三。我也太爽了，今天晚上这个是最街舞的一个节目，这是街舞，怎么样？杨超越，不要站台了，可以走了。杨超越，杨超越，杨超越，哎，都很稳。我们到时候来。 我希望中国每一位B-boy都能看到，这次作品我站在这个地方就是跳的 breaking， 那么肯定我要把 breaking 最好的一面展现出来。这是一支纯 breaking 最 old school 的作品，希望你们能够享受这个舞台。杨凯一波王炸，炸起来！ 谢谢杨凯，过过过过过，厉害！凯哥的那个作品非常满意，现场看完之后还是觉得很炸的，就是但是那种柔柔的炸的那种感觉，很炸，刀都用不到那么多，我还是看了电视，现场肯定更嗨。 接下来，我们把舞台交给娃娃酷宝的 AK 东。凯哥对我而言，首先他很强，他找的这11个 B-boy 都是国内顶尖级，但是我觉得炸碰炸，我不怕。对，因为我们这个舞不炸还有热血。五、六、七，走！拍手，拍手，拍手，拍手！这次我们的舞蹈是一个关于兄弟的点舞，所以我这些哥们儿都没有一个跟我是不熟的。 别人在把我的事情当他们的事情，甚至比他们的事情还要重要的一件事情。有人没有很低，再低一点，再来一遍。啊，来，我这个风筝点出来，我们好赶过来。好，好揍他，好揍他，知道吗？方几个小问题，但是已经很棒了，很炸，很 OK 了。这支作品就是谁有不怕，我们就是全场最帅。 最狠、最热血的人就盯住。让我们一起跟着 AK 东重返高校，有请我们的少年热血团。谢谢 AK 东和你的伙伴们。啊，太激动了！那个喊是我从来没喊过的，当下那一刻我就不。 自然而然的我就喊，我喊的那一刻我很爽，圆满，这就是我不怕输。那种感染力表现力，还有我觉得他除了这个舞蹈整齐力量，然后编排以外，他还有一种情怀。这个作品让观众感觉到那种热血，把观众带回到那种青春的情怀里。 现在，请有投票权的100位评审在我倒数之后做出选择。如果你更喜欢杨凯的作品，就把你手中的红色毛巾扔向舞台；如果更喜欢 AK 东的作品，就请投黄色毛巾。3、2、1，请投票。
作人员上台计票。再这么下去就要廖博和李玉龙提前出场了，给我来点尖叫声怎么样呢？要要要要要。主考导师有什么样的看法？先说我的作品，那我觉得整体完成度都非常的高，因为我们作品很多的技巧，每一个 B-boy 都完成的非常好的完成度，然后整体也非常的齐，只不过有一点点的小瑕疵，比如说就可能最后凯哥有那么一点点的失误，但是我觉得整体已经很棒了。然后 AK 东这边的话，我觉得最后的部分是确实是燃到我了，运用了一个很经典的一个电影的主题曲，马上就要打架的感觉，然后把我们的兄弟们全都喊起来，然后最后一个很燃的一个电影海报的一个 ending pose， 我觉得这个设计非常的完美，非常的炸。嗯，两组都很棒，尤其杨凯真的是让我真的由衷的 respect， 我一直以为 B-boy 会受这个体力，你不能长时间的表演，没想到你可以做一个这么长的表演，而且让我们看到就是 breaking 人这么多种地板动作，就是让我目不暇接看完整个表演，就是原来可以变化出这么多样的花样出来，所以我 respect。 两边都非常精彩，非常精彩，一个字形容，倒。杨凯哥这一组呢，整个 old school 很纯，然后很正，包括中间很多那种高难度的一些动作其实是很难实现，你不要看就是他后空翻一推的那个东西，其实我以前做过，非常难。不好意思，我澄清一下，我说我做过是我负责推的那个人，不是翻的那个，对，我是负责推的。好，那么我们还是要问问我们的两组队员，为什么要找这一群我的帮跳的兄弟们呢？就是想到当时海选的时候，一博队长跟我说的，就是能玩音乐的 B-boy 真的是绝了，所以我找了十位绝了的 B-boy 然后过来，然后我们想真正的去释放一下我们的那个 breaking， 然后把自己最舒服的 breaking 的那种感觉，然后在这一次把作品跳好，然后这是我们最大的初衷，就是这种感觉。作为一个 B-boy， 跟这么多编舞是同时竞技啊，有没有觉得很有压力？压力肯定是还有的，就是对我们来说的话，其实我们 B-boy 遇到最大的问题呢，就是很难整齐，因为每一个 B-boy 的风格完全不一样，就我们这十位的舞者，每一个风格玩的就有的是玩翻的，你们看到，有的可能就是花了10年，就像刚中间那个头转，他10年就只转一个头转。爱的魔力转圈圈，想你想到心花怒放，黑夜白天，可是我害怕。所以说难就是难在整齐上面，所以我们花了更多的时间跳整齐，我不知道今天是不是很整齐。嗯，啊，那就好，谢谢。好 AK 东，这个舞我们致敬的一部电影叫《热血高校》，大家应该有人会看过，然后这支作品呢，因为我们东北人比较多一点，所以我们这支作品叫东北高校。干啥呀？上一场晋级之后，我的第一时间告诉我，我有一群东北的兄弟。对，我们有一个群，我发消息，我说兄弟们，半决赛大家来帮我跳，我就太累了就睡着了，第二天他们有的很多人已经自己把票买好了，没有就没有说话，什么都不说。OK， 除了东北之外，
有一群我的哇哇酷宝的队友们回家了，小明、陈醉，OK， 小明再次回家感觉怎么样？我再次回到这个舞台，给我的感受是打开另外一个世界啊！不是，有种就是跟初恋在一起的那种特别开心，然后因为某些原因我们又分手了，那种伤心的滋味大家去细品。哎，过了一段时间有一个中间人哎把我们撮合到一块儿，又和好了，那种惊喜和开心，所以来到这个舞台就是非常的开心。唯一有一个小意见啊，就东北高校嘛，开头那句日文应该改成东北话。对，就是这个有考量过，我们录了很多版，就是用东北话应该翻译过来怎么说？整。来，来一个东北话好使的，就是开头那个感觉变成东北。啊，东北话说的话是，你班谁好使啊？你班谁好使啊？谁好使？对，就这个意思。但是你想啊，大家你感受到我们开场如果是这句话，我们再这么一出来，你们想笑吗？紧急集合！你班谁好使啊？搞错了。对，这样。谁好使啊？好的，两组已经表达完了，两边的 PK 结果如何呢？有一位弃票了。分数是52-48。哇！首先可以直通总决赛的是 AK 栋。